李冰冰陷钓鱼台风暴，缺席东京宣传扑台。哇塞，谢谢！怎么我都这么有心啊？中国女星李冰冰昨晚来台宣传她好莱坞处女作《恶灵古堡5天前日》，预计停留4天3夜。那有没有特别想来台湾品尝一些小吃？太想了，台湾的那个，台湾那个夜市叫什么来着？特名的夜市，士林夜市，我还想去那儿转转呢。All these memories were imprinted. 你没听错，李冰冰老英文。她在片中饰演同名电玩里的华裔特务角色艾达王，和女主角蜜拉一起出生入死。这次去美国拍这戏呢，是我第一次拍开枪的戏，自己挺激动的，很兴奋。都是真枪，它是没有那个弹头的，然后我们都会上那个就是开枪的这个课，对我压力最大的当然就是语言了。他之前在香港宣传时被问到临时缺席东京首映的敏感问题，回答很干脆。之前联系我们的时候呢，我们是应邀打算出席日本的首映礼，因为日本的首映礼对整个这部戏来讲是最重的一战。但是后来钓鱼岛的事情确实是这样发生了，那这个时候我就不愿意去了。那来到台湾不免俗，又被问一遍。新戏的宣传好像跳过日本，因为大家都在讲说，是不是因为那个？好嘞，谢谢你们哈。评为了新闻记者问题拖太长啊，报道。